还有各位先进，郑委员，我有几个问题因为我本身跟你的成长历当然没有学历那么好但是我也从工科跳到观光领域，也跳到各式各样的产业过我有5个主修。算是很复杂一个学习过程当然我有2个问题那个在刚才提到这个领域里面人才的其实我们是希望人才专业化。那现在我们在现在的产业里面，希望更加的有创意。那但是我又发现现在，因为我本身有时候会到学校去做一些跟一些年轻的朋友做教学沟通我发现我们在学术的基础上我发现这几年有一直在下滑的现象，跟我们早期10年、20年前我们在念书的时候，虽然我是从工科或者一路到美国回来，但是发现现在基础每一个学校的老师都会跟我说，我们现在的学生的素质一直在下滑，那造成说我们现在在产业界要跟学术上或者是跟学术单位做合作的时候，出现了很大的一个我们的产学跟一个很严重的落差。那反而就变成是说学生。自己的兴趣也没有那么的精准甚至让我们的学生的那个生涯规划其实并没有非常清楚，所以我想请问一下，我们在因为今天在场有很多也是学校的这边的老师长我想说这一块在学校里面，每次我在开教育课程的会议的时候，都跟我说，他们很怕被学生评鉴，然后又不喜欢。又不敢去当那个学生，因为招生问题越来越严重那是不是在学校的一些退场机制上，或是在教学领域上的一个基础在加深，或是我们是不是要提高学生的毕业标准，然后才不会造成说我们现在跟产业界跟学术界一个很大的一个 gap 的存在那再一个另外一个就是我们现在在成立刚才提到4G我们4G 现在其实刚好不容易通过那不知道5G 的机会会不会出现？因为4G 很多国家都已经在动，我们台湾已经慢了那么多年了在5G 这一块，不好意思，这冒昧问一下，谢谢。后面这个比较简单我先答。5G 其实台湾也已经慢了，只是大家还没解决到。我们做过那个专利的调查，韩国那个 LG 专利数5G 相关专利数，我印象里面是200多个，但世界最多的。台湾全台湾加起来，工研院跟少数几个学校加起来，台湾所有5G 相关专利数不到10个，10个，它全台湾不到10个，跟韩国一家公司200多个专利数，你知道我们5G 现在在做什么？所以要赶快进入。当然，这个我们也要定位说，我们不能什么都搞。以后台湾的这个5G 的专长会在哪里？我们要定位一下，不能什么都做，挑一个专长领域，集中力量做下去。那所以5G 现在是有点危机感，只是。讲的数字不是很多人知道。回过头来，你讲前面的学生的问题，我用另外一个，我要讲我一个案例回答你的问题，很多层面嘛。我在宏基的时候，我们做那个资讯的服务想找一些学生学生进来都不能用。那即便台清交也一样，都不能用，因为他们学的跟我们在实务做都差很远。后来我就找了北部的一个不是那个最好的学校，一个私立的小学校。那个老师跟我说：“我说你有没有好学生？我研究所进来的时候就到我宏基来上班，只要学校没有课，就来宏基上班。我给他1个月2万多块的薪水就大学毕业到业界去，大概是2万多块，1到3万块。我就照他是大学毕业的学历，我给他薪水，我不计较他在学校需要去上课。有几个条件。”那个学生的品质，你老师要保证，所以他就给我2个女孩子，她刚好都是那一届研究所进去的第1名跟第2名。然后呢，这2个女孩子就在我们宏基上班，每个月我给她讲2万多块薪水。研究生又念书，又可以拿2万多块，很不错了，对不对？因为理论上他不是 full time 在做事。那条件是什么呢？条件是说，只要不上课，学生只要不上课的时间，就要来我这边上班。我的工程师就带他说，我现在要你做这个做一开始在做一些比较边缘的事情，越做就越深入。第一个条件，第2个条件，论文，所以你老师要跳下来，他的硕士论文要跟我宏基现在跟他们做的有关系，所以论文题目老师要跟我们谈，老师不能随便给他一个论文题目。这第2个条件，第3个条件，学生毕业以后，宏基有优先选择权。换句话说，这个学生如果表现得好，我宏基要你，你就不可以去别的地方。
至少几年之内。但是反过来，如果这学生不好，宏基可以说不要你，那你就海阔天空，你去外面找事情。大概这3个条件，那2个学生都答应，老师也答应。这2个女孩子后来在宏基表现都非常好，解决了产学落差的问题，解决了学生在学期间认不认真的问题。我念书期间1个月拿你工资2万多块，我能不认真吗？别的学生下了课没事做，在那边玩东玩西的跑去外面什么吃冰干嘛的。这2个学生一下课就跑到宏基来上班，认不认真？够认真。所以我给你这个例子，就是说其实是一个制度的问题。学生够不够认真，逼的话是可以逼出来的，但是不能靠学生自己。我刚刚讲那个学生高中夏令营也是老师要跳下来，我这2个学生推荐过来是老师，你要替他背书，论文题目老师你要替他定。我们宏基要不能说否决，但是宏基要觉得说这个东西跟我有关系，做的题目是 OK 的，甚至论文口试的时候，我们宏基工程师可以去帮他当口试委员。所以我觉得是要设计一套制度，是可以避开刚刚的一些状况。那我这个制度现在用了以后，我到行政院这边来，现在你知道很多学校，包括台清交有的学校毕业学生真的是开始有问题了。有些台清交教授也来找我说，这套制度你们接不接受？你接受我就跟你做。他们可以做。所以我刚刚那个小学校试这个模式，可能最近会比较扩大一点，对一些台清交级的学校也开始用看。好，来后面那位先生。尽量把问题精简化。好，那个张先生啊，那个我想询问就是因为我本身是做建设跟营造的然后这个专业的话，那个曾伟最了解。我现在那个土木是很缺乏这个，就是那个帮模、把批啊，还有投资这些技工啊。可是呢，我们这个学校都没有教这些课。可是呢，这些人呢，现在在这个社会上他们的这个薪资其实是相当的高的，1个月6、7万。可是呢，请不到人，而且断层相当严重。目前在做这种工作的可能40岁以下的很少。这个我们这个政务委员有没有什么办法帮我们这个企业界这个问题多训练一些这方面的人？我们本地学生要他毕业以后，不管是念什么，要他毕业去到工地去绑钢筋去做模板很难的。外劳进口又有名额的限制，也不可能进到够，所以一定是要从工法下手。那我自己在宏基期间，我那个资料中心我不是替润泰打广告，润泰做的，我觉得要透过工法里面其实一个非常重要的就是预铸里面呢，其实你那个绑钢筋、螺旋、模板全部在预铸厂里面自动化做好，到现场吊装就完了。所以那个台大那个土木系新的那种系管是润泰捐的，它7层楼4个月盖好。那个台北内湖有个大润发1层楼大概3000坪5天盖好，就是这样做。所以你如果有兴趣那个去看一下润泰在杨梅有一个预铸厂，超级的自动化，不需要人工。那个当然这里面很多专利，但是润泰的老板他现在不是要赚钱，他赚的钱已经够多了。他现在专利都几乎都是免费的送，包括现在美国那个混凝土规范里面，很多规范都是台湾摆过去的。我在念书的时候从来想象不到，说美国的设计规范可以台湾去有影响力，但是现在台湾这些自动化这些规范，在 ACI 的规范里面都已经部分都进去，所以刚才那个人工的问题必须从我刚才讲工法自动化来解，然后你到现场吊装那些都是非常人力不需要太多的，大概长久来讲一定要走这条路。我觉得预铸会越来越普遍，不然那个现场的这个施工会没有办法控制品质。像这个回答你的问题，所以不能从人工下手，要从工法跟自动化下手。好，还有问题这边有没有？来，这个你第一个、第三个，好，来请。
请问面对现在的大陆，台湾有什么优势？越来越少。我常常也在想这个问题啊，经济力量越来越没优势，产业界力量越来越没优势，所以其实在座的都是年轻一辈的，其实你们的责任很大。我觉得我们剩下比较明显的优势就是我们年轻人生活的文化创意。我在宏基期间，为了跟大陆拓展一些商机啊，我跑大陆跑了很多年，最后我跟施正荣讲，我说施董事长，我们短期内跟大陆没有合作的机会，我就想拿一个比喻给他讲，我说我去大陆跟他说我在台湾这个某些服务做得很好，你大陆现在都还没有做得这么细致，跟我合作可以有些合作空间。大陆听不太懂，大陆只要跟你签个合作备忘录，然后他就在报纸上宣扬去骗钱。所以我就跟施正荣讲一个比例，我说我觉得当年美国西部开拓的时候，东部的一个淑女会弹钢琴，会做什么非常优雅的事情，到了西部去，结果她的老公要她上马去打猎。我说我感觉现在有点像台湾的人到大陆去，我们这个做的细致度啊，文化，毕竟是当年美国东部的淑女到西部去，弹钢琴用不上，被人家要求骑马去打猎、打野狼，就是这样，就这样一回事。换句话说，就是台湾的文化的细致度跟我们年轻人创意是绝对大陆比不上的。但是大陆也在改，所以我当年说大陆是美国西部开拓的一个情况，东部的淑女区用不上，但是这个差距越来越少。我觉得，如果说我现在再去大陆跑一些当年我要去推的生意，机会是比当年要好的。所以这个就是我说我们的细致度，我们在这流程上面细致度，讲食品安全，我们说台湾怎么食品安全管这么烂，大陆比我们烂100倍。那个食品安全的这个管制细致度我们不好，但是大陆比我们不好100倍。所以这种流程的细致度啊，文化面创意，尤其是很多网络上创意，大陆比不上我们。当然你说淘宝网比我们好，那是一个，但是整个平均来讲，我觉得网络上面这些创意我们大，所以我们将来应该是从这方面去下手。好，来。学产来去引导，做一个政策上的非常完整的一个政策。这个想法是来自于建国军民教育为先。那这是我的看法。那如何把这些东西从一条边的做好？这样来讲，对产学官它才能够产成一体。否则，今天可能这样讲这么多，可能只是在细部上面没有办法做得很好。那如果因为最重要就是一定要从一个制度面去建立好。那个建立好，我个人的建议是不是在跨部会里面做一个整体的一个研究？否则我们现在变成各部会在单打独斗，而各部会来讲，里面又有很多的本位主义在里面。这个要打破也是很困难的。这个当然来讲，可能这个问题比较大一点，大家听的可能也跟这个问题可能有点脱节。当然，这是我个人的看法。报告完毕。跨部会真的是很辛苦，政务委员专门就是做跨部会协调，花很多时间。至少从科技发展这个层面来讲，跨部会的困难度是比较低，因为没有意识形态或是什么。但是我跟你讲，台湾有一个根本上的问题。我们一直说台湾是中小企业为主产业，我们到底要不要面对说中小企业将来会不会还是主流？你看三星那个样子，台湾都没有三星那个样子。三星背后韩国政府支持还有什么地步，大家都很清楚。我们台湾有没有可能学韩国政府那么有 guts 去支持我们的宏达电？答案是 no， 台湾政府不能做那个事情。
如果说政府真的有主导力的话，我现在马上做一件事情，就是把联发科跟宏达电两个送作堆。那个联发科跟宏达电两边根本不讲话的嘛，韩国有这样吗？那他们两边不讲话，这个行业起得来吗？但是政府说我可以逼他们两个送作堆吗？逼不了，韩国就逼得了。所以我觉得政府在这个主导力对业界主导力上面啊，我觉得这个文化跟制度上面就已经不是那味道，就是越来越困难。我不能说一定失败，但是老师我跟你承认，非常困难。我刚才跟你讲说，我能够的话，我就把他们送作堆。我们的手机产业说不定有希望，但是做不到，就是这个就告诉你这种障碍的难。但是如果这个障碍没有办法克服的话，问题永远不能解决。那这个是刚刚这些委员讲的，这个沟通可能需要花一点时间。但所以王雪红跳出来，周永明让他负责一小块，王雪红跳出来，他已经体会到有危机了，所以自己要跳出来。我希望他过得越快越好，再过一阵的话，就他自己跳出来也没有用，还要把联发科也拉过来，这个时候他就开窍了。好，谢谢。我最后一个问题好不好？我们等一下留一些时间，等一下我们等一下留一些时间让大合照一下，来一下。好，那个郑伟向你请教一下，你刚才有提到的那个制裁权的组合趋势啊，政府对这方面有没有特别的鼓励的方案吗？这个鼓励方案是，看你怎么讲啊。我们现在开始透过一些比较由上而下的计划，就是希望说这些计划做出来成果，在整个专利布局上面是比较完整的。就像打仗一样，有人说我守一个城池，城池外面埋很多地雷，埋地雷它埋得很平均，所以这地雷就专利啊要够均匀，不要我地雷都在这边，那边都没地雷，那人家从那边跑进来。所以这个专利的分布也这样，我希望它分布的够完整，到时候人家从哪一条路来攻我，就不会被攻破。像宏达电就常常被攻破，对不对？所以过去已经算了，过去已经没有掌握。现在我们有一些计划是比较由上而下，就希望说从专利面来开始布局比较完整。所以，但是老说这个东西非常困难，非常困难。那个国外已经有这种，韩国三星啊，把韩国大学很多教授专利都买掉，还跑来台湾买，就知道说人家在怎么做。我们在座如果有三星跟你接触要买你专利，不要卖哦。那个是把我们的国本都慢慢卖掉了，所以这个是我们要在努力，也是动作，希望更快，但是还要再加把劲。